就要又未摆飘而境界。啊，成成炒咗。赛车连环撞，成成大嗌 shit。首次出战澳门赛车，前日表现都几好噶，点知寻日落雨就濑嘢啦。在第九个圈驶经葡京湾嗰阵，忽然线胎撞咗去左边防撞栏噃，后边个女车手突唔切再惨一碟，结果扑扑。好在成成冇事咋，翻去睇翻 playback， 仲忍唔住大嗌。其实我哋赛车，譬如咁多人咧，其实我哋遇真系落雨，那个 condition 咧，其实系好少有咁嘅机会。因为始终都是业余啦。话头几圈都好顺利嘅，但系落车想追前面架车，唔记得收油啊！仲话下年因为要拍戏同开 show， 唔一定可以玩咁多场。不过今次都满意成绩，学到嘅嘢一生受用啊！